老院长，难道这些年张大年就没有申诉过？申诉过，但是因为没有关键性的证据，所以没有立案。这一次是他儿子替他申诉，提出了关于手机的疑点。经过院里研究，符合立案的条件。 所以就批准立案了。手机疑点。对，受害人徐敏的母亲说，在案发之前，她曾经跟徐敏通过电话。 有块法律赋予我的权利，都说正义只会迟到，不会缺席。可是对张大年来， 挺好，还不担心呢？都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让你去医院看看，你就是不听。爸，是不是卢敏在巡回法庭上惹你生气了？是散会之后，大家都走了，我才发的病。
跟他没关系。还是因为张大年的案子，对吗？孩子，你不会怪爸爸吧？不会。你说什么呢？我怎么会怪你呢？首先，你和陆明之间的这种关系，我一直是坚决反对的。起因就是源于张大年的冤案。如果没有这个案子，我会是这样一种态度吗？所以根子还是在我这儿，是我做的不对。爸爸，别想那么多了。现在最重要的任务是好好休息。再说了，这个案子本身有问题，是不能全怪你的。怎么叫不能怪我呢？啊，我是这案子的公诉人呢。咱们不能把自己摘得那么干净啊！人家是17年的冤狱，家破人亡。咱们如果不能从内心真正的去忏悔，去感到内疚，你还让人家给你送锦旗呀？啊？进来。哦，李栋。欧阳院长，您也加班啊？啊，写个裁判文书，白天事太多，静不下心来，就指着晚上这点了。怎么？有事啊？张大年那个案子，您知道了吧？哦，李栋，坐吧。我知道了，欧阳院长，您说这事儿该怎么办？这都已经满城风雨了，今天好几个人打电话问，这事儿是不是真的？我都没法说，这一旦确认是错案，原合议庭成员都会受到影响啊。李东，我得说你两句了。你以为这件事光你受到影响？其实受影响的是我们整个司法系统的公信力。法院审案、判案难免有问题，可是通过上诉、申诉、抗诉等不同的司法救济途径，可以最大程度的使问题得到纠正，实现公平正义。就这个案子，已经过去17年了。17年呢，就是得到了纠正，那失去的17年，能回得来吗？你说，你受的那点影响，还能拿到桌面上来吗？欧阳院长，我不是这意思。李东，在这个节骨眼上，可不能再考虑个人的得失了。您批评的对。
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艾瑞克专利侵权案的再审对咱们非常的不利。天剑公司已经提交了新的证据，情况不太乐观。陆明在吗？哦，陆律师正在会议室。谢谢。不客气。情况就是这样，散会。佳怡，佳怡，你来了，走到我办公室来。从疑犯交代的作案细节来看，的确很像当年奸杀案的凶手。不过这要经过法院的审理，才能最终确认。出现这种情况，真是令人痛心。王书记，作为当年合议厅的成员，
我愿意承担责任。现在不是追究责任的时候，涉及到任何部门、任何人，现在都要全力以赴的去纠正错案、解决问题，其他的会有人管。走吧。我已经向最高法领导汇报过了，最高法领导非常关注此事，要求东方省高院积极配合，要求最高法巡回法庭尽快提审此案。嗯，现在这件事在网上沸沸扬扬，群众的呼声很高。最近我就在想，大家为什么这么关注这件案子？仅仅是同情张大年吗？其实，这反映出了全社会的法治意识在不断的增强。啊，老百姓的眼睛里是揉不得沙子的。当然，也有人说，网上舆论鱼龙混杂，这不乏就是那些看热闹、看笑话、希望天下大乱的人。我倒觉得这没什么可怕的，大家的意见说出来。我们多听一听群众的呼声是有好处的，舆论监督对我们的工作至关重要，对吧？王书记，您说的我特别赞同。出现了张大年案这种情况，说明我们以往的工作还有不足，存在问题。如果这样的冤案错案得不到纠正的话，那人民群众会对我们整个司法体系产生质疑，就会不信任我。对，所以绝不能姑息错误，有错必纠，而且要及时纠正，不能找任何理由拖而不办，要尽快给群众、给当事人一个交代，这是我们现在目前要必须做到的。这不仅仅是一个工作态度问题，更是政治问题。那我们将心比心，这件事儿对社会、对当事人造成的伤害，那仅仅是一个平反就能弥补的吗？是啊，雪梅同志，马上要召开省人大会了，你要做好准备工作。已经准备好了。嗯，法院工作本来就千头万绪，又赶上司法改革，你们做了大量工作，确实不容易。但是你们向人大代表交的这份答卷，一定要经得起推敲，啊，经得住质疑，啊，也要总结问题，坦诚相见。千万不能粉饰太平，回避矛盾啊！谢谢书记提醒，我们会努力做好。好。付出一生不变。
谢谢啊，不客气。佳怡，嗯，我这也没什么别的事情，你去上班吧。不用，我请假了。哎，你说我这个身体啊，怎么就会这么脆弱？说不行，咔嚓一下，这就到了。哎，你才知道啊，人不服老可不行，以后你就得听我的，我让你休息，你就得休息。哎，我说丫头，你干脆别干这个记者了，到律所来，好好当个律师吧。以爸爸对你的了解，你有这么好的天赋和遗传基因，一定会成为一个好律师的。爸，我要喜欢当律师，当初毕业之后不就进你的律所了吗？干嘛还等到现在啊？你不懂啊，人到了一定年纪，就是希望自己的儿女能够接过自己的这摊事业。爸，你接触那么多企业，有几个自己人接班能接好的？再说了，你们律所不有合伙人吗？佳怡，嗯，如果有机会见到陆明，替爸爸道个歉吧。爸，别多想，该过去的总会过去的。再说，陆明不会怪你的。如果我是陆明，心里这个坎儿一下也是肯定过不去的。如果你们两个是因为爸爸的原因彼此错过了今生，那爸爸心里真的是会很难过的。不想了，爸爸。真的，这是爸爸的心里话。你好，麻烦您帮我查一下，有位叫宁致远的病人住在哪个房间？305。谢谢啊。天是我不冷静，向您道歉。佳怡，啊，让陆律师坐。啊，你快坐，快坐。去给陆律师弄点水果。不用。啊，对对对，你们俩随便聊。
您叫我陆明就行。陆明，你父亲的案子，我很抱歉。现在出现了一案两凶，作为公诉人，不管怎么说，是有责任的，尤其是因为这件事，我又坚决地反对你跟嘉怡之间相互来往，这就更是错上加错啊。宁主任，都是过去的事了，您不必太自责。你可以这样说，但我是不能原谅自己的。道歉很简单，可是你父亲生命中那17年的宝贵时光不会再有了。这件事情对你们全家人在感情上所造成的伤害是无法挽回。陆明，对此我感到十分惭愧。我现在这样说，也不是想祈求得到你的原谅，而是希望你在心里不要再有恨。是在履行职责。
韩总，哎，我问明白了，您的案子快开庭了，来坐。梅儿啊，今儿哥哥叫你来啊，有几句话跟你念叨啊。事到如今，郭 THF 京东集团掌下，守人家的规矩。少想我，我这好好的没事儿，啊。韩总，这个我懂。我也找过宁致远，说了想聘请他做辩护律师的事，他点头了。是，有点不好意思张口。宁主任还是很重感情的。哎，子明啊，这些日子呀，我还真是想了不少。你就说我这半辈子，这还不叫热。说句不好听的话，这还不如跟里头待着呢。这个，来来来，喝茶喝茶。来来，我回去了，你别送了啊。不，我就要诉讼你，陆明，谢谢你。谢我什么？谢谢你今天过来看我爸，这也算正式拜见岳父大人吧。看怕你得意的，我想找时间再去一趟露西监狱，我想再去看看。那我陪你一起去。我希望你再见到他的时候，他不再是一名罪犯。
陆律师，久等了啊。白院长，您客气了。陆律师，今天请你来呢，是想跟你说一下你父亲的案子。一案两凶的事情发生以后，我已经向最高法和省委做了汇报，上级领导高度重视。我们高院也会继续推动，尽快启动再审。想请你再耐心的等一等。白院长，谢谢你。我还想问，这个案子会是最高法再审吗？是的，应该是巡回法庭。陆律师，我想请你跟我去一趟法庭。法庭？陆明，你有没有觉得这个法庭和别的法庭有什么不同？法庭是伸张正义的地方，对我来说没有什么不同。17年前，你的父亲张大年就是在这个法庭被判有